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婆，老婆，吓醒了是吧？哎呦，你吓得我都睡不着了。你还知道睡不着？给你买的会议机为什么不带？哎呀，知道了，我这就带上。哎呀，这就带上。没想到我才30多岁，哎呀，就要带上会议机睡觉了。少废话。这样还舒服吗？你还真别说，还挺舒服。终于能睡个好觉了。